各位朋友，你们好。我的名字叫Irshad。首先今天我想感谢我们的朋友阿布德雷诺，1年以来坚持的在阿姆斯特丹来这里，1年以来每个周末在这里给各个全世界的旅游的观光朋友们宣传真相，在东土耳其斯坦的真相。有很多人脑子还不是很清楚，东土耳其斯坦所谓的新疆是你们维吾尔族人所说的那样严重吗？我可以给你们再一次说，比我们所说的还要严重。中国政府所说的再教育中心，其实比监狱的环境更加恶劣，比我们所想象到的更加恶劣。他们所说的再教育中心，你们看，这里有我们很多的教授、有名的作家、写作家、歌唱家，还有我们很著名的导演，我们著名的老师、教授，他们需要再教育吗？中国政府的目的究竟是什么？他们不是在教育我们，他们是想方设法把我们东土耳其斯坦的维吾尔族、哈萨克族消灭到底。我们一定要团结起来，一定要团结一起。不管你们是法轮功还好，是民主人民也好，还是中国人民也好，我们一定要东土耳其斯坦人民一起，和西藏人民、提拜人民一起，来一起抗议中国政府，打倒共产党。